那我再把那个修正这块修，把它写下，再写下来哈。那我们在上次讨论零次方向、一次方向，那我们现在啊，就平方向哈，就兰姆达的平方向。那我现在从这边哈，我们看上边的哈，上平方向有哪些？啊，这个跟作用到这个是平方向嘛，对不对哈？所以我们有这一项 H 零，然后。这是第一个，对对哈，就说这个作用到它，对哈，那这是兰姆达 ，OK 哈，好，所以平方向在这一个，这是平方向 ，OK 哈，那还有哪些？啊，这个跟这个兰姆达，这个兰姆达是兰姆达平方，对不对哈？所以我们再加上，还有没有？还有这一排这边还有没有平方向？哦，只有这两个哈。那等于，我们看看底下这一排，有几个平方向的？这个乘上，这是平方向的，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有一零，啊，这是平方向的，对。那还有哪些呢？还有这一项，这个跟这个，啊，所以加上，还有哪些？还有一项啊，加上一 n， 啊，你们自己再校对一下看看，那你们知道怎么来的哈？对，那我目的哈，我目的是要求这个，要求这个量，就第二能量的第二次修正。对，小小怎么做？怎么得到那个烟那个第二次微分的，第二次修正下，这样。好，我们乘上 phi n 的共轭复数，然后再积分。OK 哈，那我们就得到。我就写在右边哈，所以，好，这是上面的那一项啊，还要加上，好，那再加上，好，你们看是不是这样子哈？你都写好没有？对，然后我们看第一项哈，因为这两个是k 不等于 m 嘛哈，所以这是 orthogonal， 所以这一项等于多少？对，这项等于零，对对哈，这一项呢？也是零，啊，因为它是 orthogonal。那这项呢，这是等于一嘛哈，好，那这项呢，也是零哈 ，OK， 这项不等于零的哈，所以我们知道，所以底下哈只有这剩下这一项，所以我们就得到，啊，对不对哈？等哈，我刚刚这边写错掉，这边是 k 哈 ，k 哈，啊，那我们上次哈。这个我们已经得到了，对不对？都抄了没有？啊，那昨天哈，我们已经得到这个系数，得到这破完数的修正，我们把它带进来，就得到这个量。OK， 哪一个怎么样？来，好，昨天我用不是 CNK 的，昨天我是怎么写？昨天这个哈，我是写成这样子的，啊，我昨天 C N N 是写成这个，啊，你把 M 换成 K 就那，你就把 M 换成 K 就可以了，这样会吗？啊，你把昨天我得到这个公式对不对？把 M 换成 K， 我 K 带进来 ，OK。那我们知道哈，这是它的共轭复数啊，这两个成什么关系？因为啊，就是物理量哈，物理量的哈密顿是物理量的算符是何明逊，我们讲过很多次了哈，物理量算符何明逊，所以这个积分，这积分跟这积分成什么关系？或者我把它写开来可以，这个 phi k 对齐哈，共轭复数对不对哈？就这项的共轭复数。对不对？那这等于什么呢？等于何密逊，是不是？好，这等于何密逊。那么，因为它是何密逊，所以它等于它什么？你们跟我讲。所以这个可以怎么样？对，等于它本身。等于它本身以后，这一项就是怎么样？就是这一项。就很，所以这两个是互为共轭复数，这样会吗？对。好，这两项哈，
这样算是互为共轭复数，所以我就怎么样，这怎么写？这也变成绝对值平方的，好，会吗？好，所以我这擦掉，然后直接写成绝对值平方的哈。对，多差了呀。对哈，所以我们就得到答案了哈。好，那这边告诉我们，就第二能量的第二次修正项是这个公式，对。啊，那这是能量的修正了哈。通常我们就不再写到破函数的第二次修正了。啊，你们就自己写就好，我就不写下来。就这是第二阶的能量修正，对。啊，那这边我再补充一下哈，在很多情况哈。在真正在应用的时候，很多情况 DJ 能量修正啊，常常因为对称性关系 DJ 能量修正项等于零了，那这样的话这一项就变得很重要了，这样清楚吗？好，就很多情况哈，很多情况因为 DJ 能量修正等于零，那第二阶就显得变成重要了。然后在讲这些之前，我有一个地方我需要跟你们就是澄清了，不澄清了，就是说跟你们说明一下哈，我们这边用的 N 哈，我们这边用的 N 是什么？是编号。你们知道编号意思哈？我从最低能量往上变成1、2、3、4、5、6、7，所以编号是这个。好，给哈。你们不要把那个这个编号跟什么样？跟量子数把它混在一起。我们知道在原子里头，原子电子的破坏是怎么样叙述的？是 NLM， 对不对？你们不要把这个 N 跟这个 N 混在一起。就像昨天一样，我昨天不是写的这个式子吗？哦，你们看，你们在学物理，你们认得符号的话，它所代表意义你们要知道。我突然昨天有同学把这两个混在一起了，这是完全两回事啊！哦，有些时候我们就像我这边一样，我这边用 N， 这边也用 N， 你不能把这看成是相同的 N 啊，听清楚吗？或者我们用很多符号会相，因为符号就只有那些了。那物理量非常多了，有些情况常常物理量又会用相同符号来表示不同的物理量了。哦，所以你们看这的数学符号要你们要确定你们知道这符号代表什么物理量，这样清楚吗？啊，哦，所以我们下面就要讨论那个粒子的时候就要用到原子的破坏数了。那我们现在先把编号定下来了哈，我们叫编号哈，这是100，啊。就 N 等于一，就主量子数等于一 ，L 等于零 ，M 我们编第一号，那第二号我们二再过来呢，就顺序你自己可以编啦，啊，所以你可以2、0、0，对不对？然后第三个多少？2、1、-1，2、1、0，第五，2、1、1，可以往下编，这样正常。哦，所以你们分析这边是编号。这边是量子数是不一样的，这样清楚吗？虽然我们用相同的符号，好，那我们底下要谈到那个应用的时候，就要用到那个 NLM 这些编号了，不对 ，NLM 这些量子数了，好，那我们这边讲的 K， 我们这边讲的 K 都指这个编号，对，好，那底下哈，底下我们要谈一些哈，第二次修正能量第二次修正它一些特性了。它有一些很基本特性的，我们来看一看哈。如果是 N 哈 ，N 是基态，好，如果 N 是基态的话，那么看它的能量修正应该怎么样子哈。我们看第二阶 E2， 我们来看看这个哈。有时候你们有没有看出什么特点没有啊？假如 EN 是基态，能不能看出这个？这第二次这些能量有什么特性？看不出来吗？你们这分子永远怎么样？分子永远大于等于零，对不对？因为它绝对值平方嘛。那分母呢？分母怎么样 ？EK 永远怎么样？不要八卦点了。分母永远什么？因为 EK 大于零，所以分母永远我写倒过来了哈。分母永远怎么样？这个永远比它大啊，对，所以永远小于零啊，所以这个怎么样？永远怎么样？永远是负的。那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意思？就第二阶能量修正往往使能量更怎么样？更低，
这样清楚吗？好，基态啊，对基态来说了，这光是点。好，对基态来说，能量的第二阶能量修正，永远是让它能量更怎么样？能量更低，这样会了吗？好，就第二阶的能量修正哈，永远如果是基态的话了，永远是让它能量更低的。OK， 都写了没有？那么看第二种情形，第二种特征啊，啊，第二个特征是这样子哈，对哈，父母是那个两个能量差嘛，两个状态能量差哈，那分子呢，如啊，就不同的 K 哈。啊，就不对应不同的 K 的话，如果分子是差不多一样大，啊，那这会有什么样的情形？哪些贡？我们把它分成很多贡献了，啊，我们这不是对 K 上吗？我们有很多 K 的贡献嘛，对不对？哪些 K 的贡献会比较大？我们从这边看好了，这假设上的分子差不多一样大，对不对？父母越小的话，贡献就怎么样？贡献就越大，这样可以了嘛哈？所以越小哈，好，那这个状态怎么贡献就越大？也就是影响越大，这样可以了吗 ？OK， 好，就是越就两个能阶越接近的话，贡献它的这个状态对第二次的修正项贡献越大。那我现在画一个例子的哈，假设我有这样的能阶的哈，啊，有个能阶，另外一种情形是这样子。啊，这是 N 嘛，哈，这是 K。好，按我这化身能量，这种情形贡献比较大，还是这种情形贡献比较大？这个情形贡献比较大。OK， 所以我们在讨论这些能阶互相影响的话，当能阶的能量比较接近的时候，它的修正项它互相影响是比较大，越大。如果这两个能阶远离开，能量差很多的话，它的彼此的影响都怎么样？都很小。这样清楚吗？好，但主要还最重要还要决定这一项啊。但我们现在初步的假想，它这一项影响这一项变化不大，这样会了吗？啊，如果这一项分子变化不大，对不对哈？那父母的能阶差变化很大，就影响很大。好，如果能量差很多的话，影响就越小，这样会了吗？啊，这是第二个特点哈。所以我这样写的，影响大。啊，这影响很大，这影响很小，这样知道意思了哈。给、OK ，啊，这是第二个特征了哈。对哈，好了哈，那么看我们再看第三个哈。好，我们再考虑另一种情形，是说 EK 的能量比 EN 大，那我们现在是考虑这一项贡献，这一项贡献就是，啊，这我们只考虑这一 K 某一个特定的 K 了哈。它这个 K 的贡献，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情形。如果 EK 在这里 ，EN 在这里，那这贡献的修正项是什么？就这一项，啊，就 K 的这一项影响哈，这一项。对不起，我这样写好了。好，我就把这写成这个，啊，就是这一项的这个状态 K 状态对 N 的影响。我写成 delta 坑，对不起，我再用这个好了。这比较好哈 ，delta， OK 哈，这样比较清楚哈。你看这 delta k delta 一是多少？正的还是负的？在这种情形 ，EK 比较大，啊，负的，对，所以在这里，对不对？啊，起先在这个位置，现在变改到这个位置来了，好 ，NK， 我这样写 OK。所以这是原先的距离，现在距离变大了。好，现在距离变大了，对不对？好，就是从原先的距离，现在距离变大了，就两个能阶差越大了。那我们看另一种情形是这，我画在这边好了。另一种情形呢是10，就 EK 是比它 EK 能量比较小，那现在delta一是正还是负的？啊，对，正的时候在这里，对不对？正的是往上的嘛，对不对？你有没有看出这两种情形？你们能归纳出一个结论出来？好，一个是
EK 哈 ，EK 比 EN 能量高的，这边是 EK 比 EN 能量低的，那它的修正相都怎么样？都让这两个能阶怎么样？拓宽了、啊、那个，这样会了哈。所以你看哈，第二阶能量修正都让这两个能阶彼此怎么样？能量差越大越怎么样？越大，这样会了吗？你看这间隔变大了哈，这间隔变大，这边是间隔变大。这样清楚吗？哈，这是第三个，我跟你们讲第三个那个能量修正的特征了，就第二阶能量修正的特征了。好、哦，就第二阶能量特征就是说，让这两个能阶的差怎么样越大，这样会了吗 ？OK， 好 ，OK， 有没有问题？好好，好，那底下我们再讲那个波函数的修正哈。啊，这是波函数嘛哈，对。啊，那我们要知道新的波函数哈，就需要知道这个。啊，要需要规划系数了。啊，因为规划系数也是兰德函数，也是那个微扰函数嘛哈。对，那它像这个问题，我们通常只取到第一阶修正。那我们看 n， 再重写哈。对对哈，就是我们那个弄完叫归一化，我用那个 n 呢是要归一化的嘛，对，啊，那这展开式我们看 d， 所以等于 n， 啊，首先是一次零次方的是这个称这，兰姆达一次方的呢有几个？一次方哈，这个乘上这个，这个乘上这个，啊，所以是，对不对哈？那、啊、再过来呢，还有另外一项，这一次方的，啊、这一次方哈，然后平方向有几个？平方向是，我这边有写的，啊，平方向是这个了 ，OK， 我们通常都取到对不起，平方向这两个相乘哈，对，还有这个哈，对。我写一项就好了哈，加上那个 yn 哈，然后再加上，我这边写的是这第零次方的，这两个是一次方的，底下这三个呢是平方向的，兰姆达平方向的，然后当然还有三次方向，对，对。那我们来看看这些项哈，好，那我看，那我们来看这些是什么量哈，啊？没有，我们对，还有兰姆达平衡，对，我只要把兰姆达写上去好了。好，那我们一项一项的看哈，这一项是等于一的，对对，所以是一哈。我加上它，这积分是多少？啊？这积分多少？因为 n 不等 k， 所以这是等于零。对对，因为是两个波函数是 orthogonal， 这个呢也是一样。那我们看这个哈，你们知道我为什么要把这边写成 K prime？ 你们要注意一下，我这边是写成 K prime， 我这边是上的是写成 K prime 哈。为什么要写成 K prime？ 对，因为这个闪面选择的 K 跟这闪面选，这个跟闪面选择的 K 是不一样的，所以要用不同符号来写。好，那我们再看这一项，这一项是什么？这是。delta k prime 啊，就 k 跟 k prime 等相等的时候，这积分才等于一，其他都是零，对不对？所以这闪面选择剩下怎么样？就剩下 k 而已。好，所以我就写在这边了哈。所以加上 lambda 平方，然后 k 等 n， 对对哈，然后 cn k 对哈，啊，这没问题了哈。那这个闪面选呢？哇，对起来。这个积分呢 ，n 不等于 k， 所以这个积分等于零，啊，这也是 n 不等于 k， 所以这个积分也是等于零，会了吗？啊，那所以这边我们就 ，OK， 好，所以我们知道这归一化系数得到，我们归一化系数变成，所以我们得到，啊，负的二分之一哈 ，OK， 有没有问题？OK 哈，那这个呢？
我们用那个展开式，怎么展开？啊，这二分之，所以是等于一减掉二分之一兰姆达平方，对不对？啊，所以最低次方是几次方？好，所以那个规划系数的最低次方是兰姆达平方项，有问题？啊，然后我们再看，我们看这时候怎么写。所以这等于多少？我们如果取到平方项的话，对起来取到一次方项的话，这一项可以怎么样？这一项可以省略，讲清楚吗？啊，取到一次方，不收的哈、啊。我们都取到一次方项，那个右边那个平方项我们就可以省略，所以这个就变成什么样？变成 phi n 加上 lambda。Okay, 好，我们取到一次方向。Okay、哦，对不起，写错掉哈，这个 k 的哈，啊、哦，这边也是 k 哈 ，OK。好，那我们把那个这系数，这系数我们得到，等于结果吧，所以等于 phi n。好，这是那个修正过的破完数，啊，取到第一阶哈。好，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有，我们的能量修正也有了哈。我们能量修正有第一阶的修正，第二阶的修正，然后我们这边有破完数的修正。好，用破完数的修正，但我们破完数修正通常在这理论里头哈，都取到第一阶了。你要加上第二阶当然也可以，不过当第二阶就很麻烦，就很比较复杂很多了哈。你好，那在这我们下一步哈，下一次就是要讨论那个真正的例子的哈，我们要用个实际例子哈。然后讲实际的例子里头，你们要这个地方要注意，我们要用氢原子的例子，我们要用那个裂氢原子那个裂氢离子跟氢原子做例子，所以你这是要这两个要分辨出来哈。对，我再讲一下哈，这个话都牵涉到分母，对哈，牵涉到分母，两次微分那个第二次修正也牵涉到分母，好，就是这个。这个牵涉到分母，对不对？都有这分母了。所以当分母等于零的时候，就出问题了。分母等于零很多哈，很多很多例子。例如说我要算这个能，这我如果 n 等于这个等于三，哦，右边那个 n 等于三，会发生什么情形？好 ，e n 是多少？负十三点六，那除以多少？那没有 n 平方啊。哦，对，是没有错，然后上面这些平方，啊，这 n 等于三了哈，对哈，那 e k 呢？如果 k 等于四的话，这是 e 三哈 ，e 四等于多少？一样的，这样都出问题了，这样清楚吗？好，在这种情况就出问题，因为 e 四一四等于一三，所以是出问题的。这样会吗？这样清楚吗？哈，那我们下一对，我们下一次上课就要讲谈到这个问题，怎么样去处理这个问题了？这样清楚吗？好，我们下一次要处理这个简并，我们叫简并的问题了，degenerate的问题。OK， 好。